撤不回来了啊。所以说，定长度就用它，尤其是像我这种模式，朋友，你大概率我肯定不会抓发辫啊，尤其是短发的这种情况，同样一个位置压3刀啊，基本上没有了，完全是可以用它来代替拼剪的。个别的男发啊，长发左右2个鬓角齐角的时候，它就是它的主场。所以工具一定要合理的运用它，合理的驾驭它，才会让咱们剪头发变得得心应手，或者是说这个对。戴帽子是吧？对，安全帽。对，本压呢。对，回家洗啊。对。对。多少钱？12块。喝那么多水不上厕所不上，我用我30天的功力把它压下去。好，在这边是吧？哎，手机落在电动车上，很有可能就被人抓走了。哎，好嘞。生活，朋友们已经很烦躁了，所以工作一定要用自己喜欢的方式去做，很重要。有的朋友问我适不适合做快件，其实你不是在问别人，你是问你自己。你害怕，你害怕被别人说，你害怕同学、同事或者是说朋友瞧不起你，害怕朋友。不管是哪种模式，朋友，自己喜欢最重要，适合自己最重要。我现在上班的地方，低价引流200块钱，剪发23次洗2遍。这个东西大家都没有办法啊，就是好多朋友他到现在还在坚守一个东西，就是不上团购。上吧，大家都上，你不上，你没办法。有的时候确实是形势所迫，没办法上，确实是没有办法。你不上，大家都上，你不上，你就被忽悠。
这个是一种自然法则啊，谁都逃不过的，谁也改变不了。所以说，跟着大环境走肯定是没问题啊，但至于怎么走，走到哪一步啊，这个东西还是看个人吧。它不一定说是跟着大方向走你就非常安全，那不能这么说啊。呃，就这样还有很多人要求更多，剪头发都剪20分钟哦，我剪发1年7天，哎呦我的天呐，走了。